王一博最近真是风头无两，全球都在关注他。他的电影《无名》在日本上映后受到了热烈的欢迎，影院的数量从6家扩展到85家，真是让人惊叹。王一博不仅长得帅，才艺横溢，唱歌、跳舞、演戏、主持样样精通，连日本观众都被他的魅力吸引。他在《无名》中的表现得到了高度评价，连日本影评人都赞不绝口，称赞他的眼神戏令人印象深刻。而且他还为电影演唱了片尾曲，这首歌在日本音乐榜上迅速走红，尽管有些歌迷听不懂歌词，但仍然被他的声音所吸引。这种影响力不仅让王一博在日本圈粉无数，也为其他中国艺人进军国际市场带来了希望。想象一下，王一博在日本街头被认出来，粉丝们用不同语言呼喊他的名字，那场面一定热闹非凡。他的成功不仅是个人的成就，更是文化交流的象征，证明了只要有才华和努力，就能跨越语言和文化的障碍。未来期待王一博能与更多国际大牌合作，甚至和日本著名导演是之愈和联手，创造出更加美妙的作品。无论是演戏、唱歌还是跳舞，他都将继续用才华和魅力征服更多观众，让我们一起为他加油，期待中国文化在国际舞台上的精彩表现。